大家好，我是大师兄。群里的好多朋友一直催我把套利机器人分享出来，催得我都不好意思了，因为拖的时间太久了。经过我不断的完善呢，今天终于可以把套利机器人分享出来了，让大家也体验一下什么叫做真正的零风险稳定套利。首先呢，先来说一下机器人的优点。优点是它可以24小时自动交易，安全稳定。同样有优点就有缺点，缺点就是呢利润少啊。如果你是想拿1万挣100万的话，我只能说大哥请绕道了。视频的知识点比较多，不想亏钱的朋友一定要耐心观看，可以先点赞收藏，方便下次继续观看。这节课呢分为3个部分：第一，自动套利的原理；第二，如何使用套利机器人；第三，策略的设置方法和技巧。咱们先来讲一下自动套利的原理。首先，你需要了解一下机器人是如何进行套利的。我们大家都知道，币价是永远在波动的，我们不可能24小时盯着电脑一直低买高卖。但是呢，机器人是可以24小时工作的。机器人会按照不同的规则，24小时不停的低买高卖，从而实现自动套利。我们来看一个图表，这个图表是随机截取了一段价格走势图，可以看出价格一直在波动。我们可以设置，当价格到达 0.8 的时候自动买入，当价格到达 0.82 的时候自动卖出，赚取差价。24小时不停的买入卖出，自动套利。机器人的原理还是非常简单的，大家只需要设置不同的策略，机器人就可以帮助我们自动套利。下面咱们来说一下几个常见问题。套利机器人能挣多少钱？很多用户最关心这个问题。大家看一下这个表格，我一直是拿5000U 对套利机器人进行测试。杠杆我们选择的是1倍，平均每日收益为20U， 风险是0。第一行数据是我真实测试出来的数据。大家会说了，每天才能盈利20U， 是不是有点太少了？说的没错，套利机器人追求的就是一个稳定，所以说每日的盈利不是很多。优点就在于它的风险是0风险的。当然你也可以把杠杆设置为10倍，这个时候同样本金是5000U， 杠杆为10倍的时候，你的每日盈利就是200U， 同样你的风险也扩大了10倍。这里呢，我给大家强调一下，不建议使用杠杆，只要使用杠杆就有可能爆仓。如果你的资金比较多的话，比如说你的本金是5万U，杠杆这里呢同样是1倍，也就是没有加杠杆，这个时候每天的收益就有200U。所以说收益的多少取决于你有多少本金。问题2，套利机器人是否收费？这里大家放心，套利机器人是免费使用的，至于收费的事情就等以后再说吧。首先是要帮助各位赚到钱，你们赚到钱了才肯为软件付费，对不对？第3个问题，套利机器人适合哪些人群？第一呢，它适合长期投资的用户，追求一个长期稳定收益。第二，适合长期持有数字货币的用户，机器人可以不断拉低你的持仓成本，套现收益。第三呢，适合买币被套牢的用户，机器人会帮你拉低持仓成本，从而实现解套脱身。第二部分，套利机器人的使用方法，大家可以从我的博客下载套利机器人。如果没有电脑的话，手机用户呢可以访问这个地址，具体的链接我会放到视频下方。打开博客之后，大家选择 PC 版下载就可以。这里要提示一下大家，部分杀毒软件会进行误报，它会提示你有病毒，实际上是没有的，大家可以绝对放心。首先呢，我们需要一个 OE 交易所的账号，账号的注册方法这里呢咱们就不说了，具体的注册方法我会放到视频下方，大家可以观看。另外呢，通过视频下方的链接进行注册的话，可以获得一个20%的手续费返还。注册好账号之后呢，我们需要创建一个 OE 的 API 账号，建议大家选择绑定第三方 APP， 防止信息泄露。大师兄交易机器人呢已经经过了 OE 官方认定，安全可靠。下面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创建。在 OE 平台，我们点击右上角的小人头，选择 API， 选择创建 API， 备注名这里可以随便写，用途这里大家请选择绑定第三方 APP。 选择之后呢，选择 APP 名称，这里大家直接搜索大师兄，选择大师兄套利机器人。权限这里大家选择交易，密码这里设置一个自定义的密码就可以。填写完信息之后，选择提交全部，进行一下验证。验证完毕之后，这里呢会显示已创建。现在 API 账号就已经创建完毕了，大家需要复制 API 信息保存好，下一步会用到。第一行就是你的 API key， 第二行就是你的 API 密钥。在登录之前，我们需要对账户进行一下设置，设置账户模式为单币种保证金模式，设置仓位模式为买卖模式。通常情况下是不用设置的，如果你以前修改过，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在 APP 的交易界面，点击右上角的3个点的按钮，在弹出的菜单里面选择交易设置，这里就可以修改账户模式、仓位模式。打开软件之后呢，首先用我们刚才创建的 API 账号进行登录。第一行是 API key， 第二行密钥，第三行密码，这个密码就是你刚才自定义设置的密码啊。下面的是 OE 账号，
OE 账号一般就是邮箱或者是手机号，最后是 OEID。OEID 怎么获取呢？大家可以在 APP 的左上角选择个人中心，然后有一个 UID， 直接复制就可以。这里呢我已经填好了，直接进行登录。OK， 登录成功。当前界面呢是任务控制界面，在上方的列表里可以看到所有正在执行的策略，每一条策略的详细信息都有显示。大家呢可以根据策略的盈利情况和下单情况进行及时的调整。中间这里呢是控制任务的启动、停止还有删除。比如说我们想让这一条任务停止执行，我们只需要在它前面点上对勾，然后点击停止任务就可以了。在下方显示的是个人数据和一个盈利情况。我的这个账户呢已经跑了2个月了，累计盈利呢是1000多 U。右侧这里呢显示一个每日单量和每日的盈利情况都有显示，大家可以看一下历史账单。交易机器人呢每隔几秒钟就会有买入和卖出的操作，不断的在买入卖出进行套利。咱们来看一下历史收益，我是从4月5号开始跑的 YJJ 这个币种，已实现收益是1000多 U。这里的实现收益和软件上会稍有不同，因为手续费的关系可能会差上10几 U， 这个是没有关系的。重点呢大家要看平仓数量，这里我们来看一下有多少，个10、100、1000、万、10万，已平仓量是26万多。这26万不是一次买卖，而是在每分每秒的波动中买入一笔卖出一笔，累积起来一共累积了26万。下面重点来了，咱们就需要根据自己的情况创建适合自己的套利策略。有的用户看到这个界面就有点发懵了，这么多参数我应该怎么来设置呢？不要慌，我会一一给大家讲解。另外呢，我也会给大家推荐一些我自己使用的策略，大家可以点击这个按钮进行查看。新用户不会设置策略也没有关系，我会把一些高收益的策略发布到博客的分享板块，完全按照我分享的策略进行设置，就可以稳定套利。就拿 YJJ 来举例，这是我的真实数据，从4月5号开始，一共跑了26万多张，累计盈利呢1000多 U。如果你不会设置的话，完全参考这个就可以。这里呢一共是7个参数，我一个一个给大家讲解。首先选择币种，这里很简单，你玩哪个币你就选择哪个就可以了。第二个参数，单笔合约张数。单笔张数的意思是每一次购买的数量，这里呢建议新用户填写最小值就可以了，直接写1就可以。第三个参数，盈利间隔。盈利间隔的意思是涨幅达到这个间隔之后就会自动的卖出。比如说我们当前的策略在 0.8 的时候触发了买入操作，我们的盈利间隔设置的为 0.02， 那么机器人就会在 0.82 的时候自动卖出，这就是盈利间隔的意思。大家也可以理解为盈利多少后自动卖出。第4个参数，下单区间。下单区间里面有2个值需要填，一个是最低价格，意思是低于这个价格就不再买入了。第二个最高价格，意思是高于这个价格就不再买入了。比如当前的价格为 0.8， 当价格在 0.79 的时候就不会再触发买入了，这就是下单区间的含义。第5个，下单间隔。下单间隔的意思是间隔多少触发一次买入或者卖出的操作。比如当前下单的间隔为 0.02， 价格在 0.8 的时候会触发一次买入操作，当价格涨到 0.82 的时候会再一次触发买入操作，因为它们中间间隔了 0.02， 下一次触发的价格呢就是 0.84， 因为又多了 0.02。 第6个参数，杠杆倍数。6，杠杆倍数。这里呢强烈建议大家不要使用杠杆，重要的事情说3遍，因为使用杠杆就会有爆仓的风险。大家在提交策略之前一定要到 APP 中查看一下杠杆倍数这里是不是选择的1，因为 OE 有时候默认的杠杆倍数是3，这里 OE 有点坑人，所以说大家一定要细心查看一下你的杠杆倍数是否是1，如果不是1的话及时修改。第7个参数，下单方向。可以选择做多还是做空，这里呢我建议大家选择做多。做多的意思就是不断的低买高卖，这种方式适合牛市，牛市的价格不断上涨，机器人呢不断的进行低买高卖，从而稳定套利。做空的选项正好和做多相反，做空就是不断的高卖低买，这种方式呢比较适合熊市，熊市的价格一路走低，机器人呢不断的高卖低买，从而不断套利。这里呢我建议大家尽量少做空，为什么呢？因为在做空的时候，如果遇到价格的翻倍暴涨，如果你的资金不足的话，这个时候就会有爆仓的风险。新手朋友如果对做空的风险还不太清楚的话，可以电报联系我，我单独给你讲解做空的风险。下面呢咱们来制作一个策略。币种这里呢我们拿 YJJ 举例，单笔张数呢默认就选1就可以了，盈利间隔咱们不动，下单区间这里会自动填写上当前的价格，我们呢也可以进行修改，比如说就写1、2、
下单区间这样填的话，意思就是当价格大于1小于2的时候，这个策略才会被执行。如果价格低于1的时候，就不会再进行买入了。下单间隔这里呢，我们不用动，我们点击预览数据，这个时候会有一个提示，单次盈利多少和千次盈利多少。有的朋友会说了，这也盈利的太少了吧，0.0几，对不对？因为我们这里呢，合约张数和盈利间隔都是选择的最小值，我们只需要把这两个参数简单的修改一下，盈利就会发生改变。张数这里呢，我们写10，盈利间隔这里呢，我们写上一个0.05。我们再一次预览数据，这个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单次盈利变成0.04，千次盈利的话就变成了42U。千次盈利的含义是，价格在不断的波动的过程中，每一次波动都会触发一次，也就是说，波动了1000次之后，盈利的数量。预览之后，下面会生成一个列表，机器人就会按照这个规则不断的进行买入和卖出。当价格为1的时候，机器人会自动买入；当价格涨到1.05的时候，就会自动卖出；当价格为1.002的时候，就会自动买入；当价格涨到1.052的时候，就会自动卖出。如果你觉得这个策略没有问题，就可以点击下面的提交按钮。下面呢，咱们来说一下策略的设置技巧。策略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个性化设置，可以同时设置多个策略，实现的利润最大化。我们来看一下，给出了大家2个方案。第一个呢，盈利间隔设置为0.1，那这个时候呢，它的触发频率就非常的高，但是你的单笔收益就很少，但是呢，一天的买卖次数呢会非常的多。通过图表咱们来看一下，这是我随机截取了一段走势图，在高频模式下，0.8的时候它会买入，然后0.82就会卖出，0.81买入，0.83又卖出，然后0.8买入，0.82又会卖出，0.79买入，0.82又会卖出。大家可以看出，在一小段的波动过程中，它出现了很多次的买入和卖出的操作，这种呢就是高频模式。同样，高频模式的单笔利润非常的少，只有一小部分。通过这个图，大家就可以看出，在高频模式下，买卖的次数非常多，但是每一笔的盈利就比较小。下面咱们看第2种方案，盈利间隔比较大，但是呢，触发频率这时候就会变低，单笔盈利就会很高。在这种情况下，它一天的买卖次数会少一点，比如说只有100次。我们来看一个图表，在低频模式下，在0.79的时候买入，等到价格涨到0.89的时候，我们再进行卖出。这个时候呢，单笔的利润就非常的高，买卖的次数就会比较少。这应该很好理解吧？如果哪个环节我没有说明白的话，大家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再给大家补充。大家对这2种方案有了一定的了解之后，就可以根据不同的币种来设置适合自己的交易策略。当然，大家看中间我空了一行，为什么呢？因为在高频和低频之间，我们是不是还可以取一个中间值，频率中等，单笔盈利呢也很可观。这就是个性化设置的好处，真正的让我们的收益实现最大化。大家可以进到交流群里面，我们可以一起分享策略的设置技巧和方法。进群地址呢，我已经放到了视频下方。以后呢，我会每天更新机器人的收益情况，大家可以关注我的频道，持续学习更多知识。6月4日上午，海陵区召开食品药品安全与高质量发展委员会全体工作会暨2个责任工作会，分析我区2023年食品药品安全评议考核存在问题，对2个责任工作进行部署，确保今年食品药品安全监管各项任务全面完成及年度考核取得好成绩。会议首先通报了我区2022年食品安全工作评议考核情况及反馈2023年食品安全工作评议考核扣分情况。区党工委委员、管委会副主任姚五湖指出了存在的问题，并分析了问题的根源。区党工委委员、管委会副主任姚五湖要求，一要进一步提高政治站位，坚持4个最严总基调，压紧压实食品药品安全责任、食品安全2个责任，仍然是今年工作的重中之重。要坚持源头严防、过程严管、风险严控，压实责任链条，坚决筑牢食品药品安全防线。2要进一步强化工作措施，加强谋划部署，以重点工作的高质量落实推动食药安全高质量发展。3要全面压实食品安全属地管理责任和企业食品安全主体责任，推动全社会齐抓共管，营造全社会共同关心、共治共享食品药品安全的良好氛围。倪岳峰、王正普与新疆8州党政代表团举行工作座谈，省领导柯俊、张成忠，省政府秘书长朱浩文参加座谈。龙5干7为做强龙 IP， 做活龙源、甘城、七城等濮阳文化名胜，由濮阳市文化广电体育旅游局牵头，
邀请本地和省内外文化巨擘、业界民宿共同参与策划龙舞干七大型实景剧目。剧目融入中华龙源地、干城、七城、龙、舜等文化元素，围绕韩非子、5度、当舜之时，有苗不服，禹将伐之，舜曰：不可。上德不厚而行武，非道也，乃修教3年。执干七武，有苗乃服典故，以德化仁义为精神内核，体现出中华民族兼容并包的博大胸怀和育化万邦的王者气概，呼应配合新时代和平发展、共享繁荣的理念，让龙游四海，天下归心，打造实景、虚拟、游戏，包括但不限于音乐、舞蹈、戏曲、杂技、曲艺等多种艺术表现形式，配合龙都濮阳丰富的上古文化、先秦文化元素，达到全方位立体化的推介濮阳、增辉河南的预期目的。项目启动在即，望广大龙都儿女积极踊跃参与，共襄此盛举，为家乡的繁荣发展献计献策。策划人：刘朝燕，单位：市文物保护管理所。据悉，自6日发布暴雨蓝色预警以来，截止今日9时，我市普降暴雨，部分地方大暴雨，共有大暴雨4站，暴雨117站，最大降水出现在间隔姚家团结 135.7 毫米。受昨晚和今天白天的降雨影响，我市各江河水位虽然出现明显上涨过程，但无超警戒水位，暂无显灾情上报。同时，各县区均已启动4级应急响应，并开展调度，全市山洪、地灾避险转移928户1581人。此外，根据气象部门预测，预计未来24小时我市普遍有大到暴雨，个别地方大暴雨。本轮降雨由西北向东南偏移，今晚暴雨落区会较昨日面积更大，范围更广。免责声明：文章内容如涉及作品内容、版权和其他问题，请在30日内与本公众号联系，我们将在第一时间删除内容。文章只提供参考，并不构成任何投资及应用建议。今天上午，市政府新闻办召开打头阵当先锋，奋力谱写中国式现代化建设青岛新篇章主题系列发布会第6场，介绍了青岛奋力打造高水平对外开放新高地的有关情况，培育发展新动能，实现进出口稳增提质。青岛市商务系统攻坚克难，加压奋进，全力稳住外贸基本盘。2023年，全市完成进出口8760亿元，增长 4.6%， 增速高于全国 4.4 个，全省 2.9 个百分点。商务部致函山东省人民政府，对青岛外贸促稳提质予以表扬。今年1到5月，完成进出口 3561.8 亿元，增长 1.9%， 规模占全省比重 27%， 居副省级城市第5位。一是实施国际市场开拓行动，落实境外参展、进口贴息、出口信用保险等政策，巩固传统市场，拓展新兴市场。今年以来，组织1700余家企业参加57个境外展会和第135届广交会，对欧盟、东盟、美国出口分别增长 17.4%、11.7%、18.7%。二是推动产业优势转化为贸易优势，加快建设12个国家外贸转型升级基地，实现国际贸易与现代产业融合发展。今年1到5月，机电产品出口 1034.6 亿元，增长 13.3%， 占全市出口的 50% 以上。其中，船舶、家电、汽车出口分别增长 43.4%、25.6%、17%， 新3样产品出口增长 49.3%， 占全省比重达 42%。 培育跨境电商特色产业带，在全国165个跨境电商综试区评估中，青岛连续2年综合排名第1档。三是创新发展服务贸易，完成国家服务贸易创新发展试点133项任务，2项成果获评全国最佳实践案例。今年1到5月，完成服务贸易进出口667亿元，增长 27.4%， 占全省比重达 46%。四是提升贸易便利化水平，在中央驻青单位大力支持下，建立起海关、税务、外汇、商务、港口联动机制，服务护航外贸企业发展。市税务局出台支持外经贸发展政策，全市出口规模占全省的1/4，
办理出口退税达到全省的1/3。中国人民银行青岛市分行联合金融机构落地汇率避险、齐鲁进口贷等业务，打造了政府加银行加担保模式。青岛海关创新监管举措，解决出口商品归类等问题，通关效率进一步提升。目前，我市有进出口实际外贸企业2.5万家，贸易伙伴扩大到230多个国家和地区。聚焦产业抓项目，推动招商引资高质量发展，全面落实省市高水平开放及高质量招商引资大会部署。青岛实施全球招商行动计划，千方百计稳存量、扩增量、提质量。今年1到5月，全市新签约1亿元以上项目361个，计划总投资2809.5亿元，其中制造业项目占比超过50%，建设类项目开工率21.3%，累计吸引179家世界500强企业在青投资406个项目，落地阿斯利康等标志性外资大项目。一是统筹招商引资一盘棋措施，全市层面资源共享，推动重点招商项目向趋势主导产业、功能区优势产业、专业园区3集中落地，强化产业布局、项目信息、招商政策、重大项目保障、项目调度评价无统筹，建立项目全生命周期管理机制，更加注重实际投入和产出效益。出台以商招商及社会化招商政策，单个项目最高支持2000万元。二是外资质量和结构进一步提升，开展制造业跨国公司招商引资行动，落实外资制造业企业固定资产投资等政策。在去年制造业利用外资首次突破10亿美元的基础上，今年1到5月，高技术产业利用外资6.2亿美元，占比49.8%，较去年同期提高18个百分点。三是优化外商投资企业营商环境，坚持外资企业圆桌会议制度，召开日本、德国、欧洲、韩国等国别的圆桌会议5次，畅通表达渠道，协调解决问题，加强政策宣介。今年以来，推动新加坡一海嘉里、日本东洋等35家企业增资到账4.3亿美元。四是高标准举办国际经贸交流活动，组建国际招商专班及团队，是领导带队走出去招商，先后在德国、意大利、韩国等举办5场经贸交流活动，促成40余个经贸合作项目。港澳山东周期间，我市签约项目16个，总投资16.6亿美元。精心筹备第5届跨国公司领导人青岛峰会，目前已有430名跨国公司嘉宾确认参会，包括境外企业全球总裁级21人，副总裁级34人。稳步扩大制度型开放，推动平台能级不断提升。青岛对标国际高标准经贸规则，以制度创新引领高水平对外开放。二是推动青岛自贸片区高质量发展，建立完善全市自贸创新工作机制，累计形成300余项创新成果，1项入选国务院第7批改革试点经验，2项入选全国自贸试验区最佳实践案例，79项获国家、省部门推广。2023年，青岛自贸片区进出口额2160.8亿元，增长15.4%。三是深化功能区改革创新，发挥青岛市功能区高质量发展领导小组办公室作用，开展新一轮功能区改革，推动功能区突出主导产业，实现特色发展。12家省级以上经济开发区贡献了全市73%的进出口额，67%的实际利用外资，彰显对外开放的主战场和经济发展的主阵地作用，畅通内外融合发展，推动“一带一路”经贸合作走深走实，抢抓高质量共建“一带一路”8项行动机遇。2023年，青岛市对外投资带动贸易出口超过21.1亿美元，占全省的17.4%。一是开展国际产能合作，发挥家电电子、橡胶轮胎等优势行业带动作用，推动海尔集团投资建设泰国家电工厂，赛伦集团、森麒麟集团分别增资柬埔寨轮胎生产基地、摩洛哥轮胎工厂。二是参与境外基础设施建设，推动境外承包工程企业绿色化、数字化转型，带动工程、建筑、电力能源等设备出口。今年新承揽“一带一路”共建项目7个，合同额16.1亿美元。三是推动境外合作区扩容增效，创新运营模式，引导企业集聚发展。今年以来，
8家境外合作区新增企业39家，新增投资1亿美元，完成产值6.4亿美元，奋力实现更高水平、更宽领域、更深层次对外开放。一是进一步巩固外贸基本盘，加快建设国际贸易强势，出台外贸稳增提质若干政策措施，稳定进出口企业信心，培育贸易新主体，引进一批国际贸易总部类、供应链类头部企业，积极扩大中间品贸易、二手车出口规模，全年新增有实际进出口企业1000家以上，拓展国际新市场，组织企业参加重点境外展会，在稳住欧美、日韩等传统市场基础上，大力开拓东盟、中东、拉美等新兴市场，提升贸易新业态，加快生产性服务贸易、数字贸易高质量发展，培育壮大跨境电商、市场采购、易货贸易等业态，争创国家服务贸易创新发展示范区。二是进一步提升招商质量，更大力度吸引和利用外资，加快制定优化外商投资环境，加大吸引外商投资力度的若干措施，拓宽吸引外资渠道，鼓励优质企业通过境外上市等方式，利用国际资本，推动存量外资企业利润再投资，打造重大国际交流合作平台，高水平举办第5届跨国公司领导人青岛峰会，深化与世界500强行业领军企业合作，持续擦亮投资青岛品牌。三是进一步深化改革创新，全力打造制度型开放示范区，提升上合示范区现代贸易中心引领带动作用，完善丝路电商综合服务基地、上合经贸综合服务平台的功能，布局公共海外仓，拓展贸易发展新空间，推进自贸试验区海洋经济政策集成改革，形成一批可复制、可推广的高质量创新成果，加快实施青岛自贸片区提升战略，大力推动自贸试验区联动创新，促强开放发展新优势，持续深化功能区改革，推动绿色低碳高质量发展，支持功能区做大做强主导产业，当好高水平对外开放的排头兵。四是进一步加强互联互通，着力推进高质量共建一带一路，支持本土企业抱团出海，充分用好国内国际2个市场、2种资源，深化供应链、产业链国际合作，发挥国际化战略布局企业优势，吸引更多配套企业集聚我市，加大中间品贸易出口，推动对外承包工程转型升级发展，深化基础设施、新能源等重点领域合作，打造优质标志性工程和小而美民生项目，加强与一带一路共建国家经贸合作，实现优势互补、合作共赢，